知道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这个病吗？英文简称 OSA， 我想大多数人都没有听说过，有些知道的友友也认为就是一个打鼾嘛，但并不是所有打鼾的人就一定是这个 OSA。这个病的诊断是要在做睡眠监测的过程中发现有睡眠呼吸暂停或者低通气的情况才能诊断为 OSA。出现这个病的人一般来说都是比较肥胖的患者，脖子粗短，还有就是下颌短小、下颌后缩、鼻甲肥大、鼻息肉、舌体肥大、腺体肥大，这些情况也容易得这个病。昨天我们科室就收治了一例这样的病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病人非常的肥胖，体重超标，脖子非常短，他因为这个严重的 OSA 造成了严重的呼吸衰竭，在重症监护病房气管插管3天拔管，现在使用无创呼吸机来治疗。OSA 主要的症状就是睡眠打鼾特别严重，打鼾期间伴有呼吸暂停现象，第二天睡醒了，患者会觉得非常疲乏，然后就坐在那儿可能就会睡着了，记忆力也明显的下降。同时长期的这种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会导致高血压、冠心病、心律失常、心力衰竭、脑卒中这些疾病发生的几率大大增加。那得了这个病有什么方法可以治疗呢？非手术的方法，我们说肥胖就需要减轻体重啊，所以说肥胖并不是好不好看的问题，肥胖是可以引发很多疾病的哦，这个大家要知道。另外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尽量的侧卧，仰卧入睡的时候舌根呢会后坠的比较厉害，侧卧的时候舌根后坠会好一些，所以就不会引起严重的这种低通气和缺氧，打鼾也会好一些。另外可以佩戴家用的呼吸机，也可以使低通气和缺氧的情况得到缓解。下颌短小或者下颌后缩的病人可以使用口腔矫治器，这类病人还可以考虑手术治疗。另外我们在生活中还可以下意识的去锻炼一下我们的舌头的肌肉的功能，比方说我们用这个舌头抵住上颚，然后在这个口腔里反复的运动，它的功能增加了以后，它在睡眠的时候它后坠的这种可能性也会减低一些。好了，我是呼吸科李医生，关注我，带您了解更多呼吸疾病知识。谢谢关注、点赞、收藏哦。